本该温和的动物竟在深夜发生变异。幸运的你是一名动物管理员，你的任务就是盯着墙上的监控传感器，一旦监控出现异动，就立刻将画面打印出来。随着时间推移，画面里的动物开始出现异常，长着3个脑袋的鹿，直立行走的狐狸，直到你工作的区域也开始出现警报。你能安全坚持到下班吗？动物监测员，如果屏幕前的你有点慌，请把我不干打在屏幕上。好的，观众朋友们，我是冒白，游戏开始了。咱们今天的工作是动物管理员，只需要盯着地图上的监控传感器哪个区域的监控拍到异常，咱们就立刻给它打印照片出来，看看发生了什么事情这工作很简单兄弟们。咱们右手边有一块板报打印出来的照片如果有问题就贴在右边，没问题就贴在左边。在桌子上呢有一个笔记本，上面记录了咱们需要观测的动物每个动物都有详细介绍，生活习性所在区域注意事项文字有点长就不一一给大家翻译了，如果有兴趣的话大家可以截图看一下。那咱们工作的地方呢就是在 C1 区域的一个小木屋与那些动物是分离出来的。现在呢时间来到了凌晨的12点45咱们是要上班到凌晨4点钟就下班了。看一下，刚好 A3 区域出现警报了，咱们看看 A3 区域是什么东西在异动是什么动物？看一眼。好，照片打印出来了。是个什么动物好像是豹子还是狮子还是老虎一个尾巴后半身看不太清，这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咱们给它放在左边。好，那现在的话时间来到了凌晨的1点45时间过得很快咱们现在的区域是在 C1与那些动物是分离出来的，大家可以看到咱们这个区域是很安全，一旦咱们 C1 出现异常了，那肯定是有什么动物跑出来了兄弟们，那就很危险了。咱们这个园区可是饲养着食肉动物的那是很危险的呀。那现在时间来到了2点45然后现在的话 A1 又出现了异常，咱们来看一看 A1 有警报看看是什么动物打印出来它一直在闪咱们的监控拍到它了是一个花豹兄弟们，它好像深夜出来狩猎了。OK 应该是没啥问题咱们给它放在左手边，贴在左手边。它还在闪说明它一直在动这个地方一直有东西在动咱们再给它打印一下看看。 OK 照片出来了没问题了，它走了，那的话就安全了。时间的话也就来到了4点钟，咱们结束了今天的工作。现在的话来到了第2天咱们来看看第2天会出现什么样的动物呢？他们会有些什么样的奇怪的行为好，现在墙上的照片都清理掉了，现在是晚上的8点15咱们要从晚上的8点干到凌晨4点钟就下班，时间不算太长，毕竟他没有什么体力活就坐在这里看监控还可以兄弟们。时间来到了9点半A3 现在出现了异动，咱们来打印出来看看是什么动物它在干什么，有没有问题好 OK 现在打印出来了，没有动物，但是墙上有一个字母兄弟们 FLZA 这什么意思这个英文是什么意思它还在动。 A3 继续打印，是谁在树上刻了字母兄弟们？ OK 这树上那个字母没了，那就刚刚应该是有异常它怎么突然出现字母然后又没了呢？那咱们刚刚的照片还贴错了，刚刚那个字母是什么意思兄弟们？有人知道吗？难道是我的幻觉还是监控出现了问题一会儿有一会儿没的，难道是混进来人了？那也不合理兄弟们。B1 又出现动静了，监控在响，咱们来看看 B1 是什么情况打印出来会是什么呢？咱们来看一眼。 OK 是一只美洲狮，好像豹子还是狮子。 OK 没啥问题看起来 B1 的监控还在响，继续打印看一眼，难道还有别的动物它又没闪了，说明它走了没有了。 OK 那就没啥问题咱们给它贴到左边这张照片。时间来到了12点45现在的话好像没什么问题还挺A1 B1 又闪了兄弟们，看到没有 B1 它又在闪，打出来给它看一下这是什么情况？是一只鸟，好像是游隼吧，这个状态它在从天上俯冲下来狩猎应该没啥问题，应该就是什么游隼之类的猛禽不管它问题不大。A1 又出现了动静咱们看看 A1 是个什么动物在活动这个工作其实还挺有意思的兄弟们，可以观测动物的习性这是什么呀？有没有看到我鼠标指的位置刚刚有很多的眼睛？这应该是狼或者什么动物他们应该是集体出来狩猎的，应该没啥问题它还在闪，继续看，再给它打印出来，应该还是那群动物，他们应该是走了路过这里果然
那没啥问题了。那咱们就结束了今天的工作，时间来到了第3天。这工作也太简单了，来看看今天的第一个小动物。哎，这个鹿怎么长着3个脑袋啊，兄弟们，这对吗？它全身乌黑，长着3个脑袋的鹿，乌噜噜啊！它待会儿不会在我下班回家的路上埋伏我吧，兄弟们？我感觉它有可能是监控坏了，然后它这个鹿一直在甩脑壳，然后它有残影就拍成了3个脑袋啊。再看一看，它还在闪，哎，它不见了。应该是监控坏了，兄弟们，哪有长着3个脑袋的鹿啊 ？OK， 那咱们来看看接下来会哪个区域出现问题呢？只要咱们 C1 不出问题，那就问题不大。哎 ，C3 闪了，咱们看看 C3 是什么情况啊 ？C3 离咱们 C1 其实已经很近了，看看，哎，这是个食蚁兽，但是它好像跟什么动物合体了，它右边还长了一个脑袋，有点像那个小浣熊啊。也有可能他这个监控啊拍到的时候刚好是他俩一起走在了草地上啊，所以说看起来像2个脑袋。不管他 ，C3 还在闪，咱们再给他打印出来看一看。哦，不见了，应该问题不大啊。目前来看，有可能就是巧合啊，兄弟们，有可能就是巧合。接下来会是哪个区域会出问题呢？咱们来看一看。哎，还是 C3， 还是 C3啊，看看打印出来是什么呢？看一眼。还是那个东西啊，他们又回来了，那也不对呀。如果说一次是巧合，接着2次拍到他，那就说明不敢往下想了，兄弟们。他还在 C3， 他离我们 C1 太近了，他还在闪。再拍一张，不见了。他不能来 C1 了吧，兄弟们？要来 C1 那就离我太近了呀，我就在 C1 工作，离他很近的，兄弟们。不管他是监控有问题还是什么情况，只要咱们 C1 没有警报，那就没问题啊，不管他。来看一看，哎 ，C1 完了，是 C1 有警报，怎么办？就在咱们的小木屋门口，我勒个豆啊，应该不会是刚刚那个东西吧？来看看，哦，是个鹿，应该问题不大，吓我一跳。应该是有个鹿，它从哪个地方钻出来，然后来到了咱们小木屋门口啊，问题不大，不管它，它还在闪，再来打出来看一看。应该是这个鹿走掉了，问题不大，虚惊一场，兄弟们，虚惊一场。来看一看啊，果然那个鹿不见了。OK， 给它贴在左手边，还好。哟呵 ，A1 又动了，咱们看一下 A1 是什么情况。OK， 打印出来，咱们先看看咱们的门有没有锁好啊？门应该是锁好的，问题不大哦。我勒个豆啊，这啥呀？这监控拍出来的画面给这个豹子都扭曲了，是它就长这样，还是？监控有问题啊，兄弟们，这太诡异了！给它贴在右手边啊 ，A1 还在动，给它继续打印，看一看，应该是监控吧，希望是监控有问题啊，兄弟们，不然这也太离谱了。哎，它不见了，我勒个豆啊！今天这班上不了了，先下班啊，兄弟们，先下班，小命要紧啊，对不对？现在时间来到了第4天，依旧是 A1 的监控在闪动，今天很快啊，来看看 A1 是什么东西，今天应该没啥问题吧？不要吓我啊，兄弟们！我勒个豆啊！这狐狸它站起来了，它的腿好细啊，而且它只用后腿直立行走了，兄弟们，这成精了呀！还在闪，再来看一看，什么情况？我勒个骚缸啊！哦，不见了！我勒个豆 ，C1 在闪，它不能是来咱们门口了吧？我去，赶紧打印出来看看什么情况啊！我勒个豆啊，是什么？我去，他真来了，他站起来了，兄弟们，站起来走路。他不会突然敲我的门，然后问我他像神还是像妖吧？不管他，咱们门锁好了，再拍一张照片看看他还在不在门口啊？哦，没在了，还好啊，兄弟们，还好。好，给他照片挂上去。哦 ，C3 又响了，看看 C3 是什么？他不能又跑 C3 去了吧？看一下啊，检查一下咱们的门锁没问题啊，锁好了。他真去 C3 了，我勒个豆啊！跑这么快，1个小时他可以逛大半个地图啊！我勒个去啊！还在闪，看看还在 C3， 他不要来 C1 了，兄弟们，我还有4个小时，3个多小时就下班了，千万不要来 C1 啊！哦，他不见了，不要来 C1，我去 ，C1 又响了，不要啊！看看是不是他啊？门锁没问题啊，门锁锁上，他应该开不了门。哎，这是个什么东西？树旁边的，我好像在哪见过，在哪看到过这个模型，这是什么东西啊？不管他，兄弟们，应该是进不来哦。他要进来我就记了，他还在闪，再拍一张，看他走没有。现在时间来到了凌晨的1点45，好，他不见了。OK， 虚惊一场，兄弟们，虚惊一场。
C3 又响了，看看 C3， 咱们还有2个小时就下班啊，兄弟们，坚持住，还有2个小时了，下班赶紧跑路啊！我去，这么多眼睛，他难道是之前 A1 的那群狼，他来到 C3 了？他们捕猎跨这么大的区域吗？还在想，拍出来给他看一下，打印出来看看。哇，我 C1 又响了，难道他走这么快，一瞬间从 C3 就到 C1 了？我去 ，C3 这里给了一张白纸，啥也没有，完犊子了，兄弟们 ！C1 在响，快拍一下，快打印出来看看 C1 是什么？我有一种不祥的预感啊，兄弟们。然后 C1 啥也没有，完了，兄弟们，不会吧？我去，有敲门声，完了，有东西敲门啊，兄弟们，什么情况？我靠！然后主角好像嘎了，兄弟们，真开门进来了呀。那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下期视频见。